觉，我会磨牙。我也会，真假的？女生都是磨牙，对啊，我也会磨牙，极大声，我也是很严重，超大声，你听。哎呦，对，就是这样，还用不出来，然后它会叽叽怪怪，叽叽怪怪。对，但是我现在有在矫正，戴了牙套之后就好一点了。对，还是会磨，还是有，对，没有那个声音。拍恐怖片，不然。对，因为像我的话，我是小时候跟外婆一起睡觉，然后但是小朋友小时候又会怕鬼嘛，然后我外婆就是她打呼就是那种这种，就是我会想说，不是，我就想说，怎么会有人体可以发出这种声音？他们自己不会醒。对，那我就想说，阿嬷是不是就是中邪还是鬼上身这样？然后被租金绑着。什么租金？天蓬元帅，天蓬大元帅。因为小时候不懂事，我就很害怕。然后最记得有一次我去看完那个大法师回家，然后我阿嬷又比我先睡着，然后她又开始这样子，然后我就一直哭，就是说，我就一直哭，然后我就把阿嬷叫起来，我说阿嬷，你可不可以等我睡着了你再睡？然后我阿嬷想说，到底是发生什么事情这样？然后后来我就因为这件事情困扰很久，我就很怕她一直比我先睡着。后来呢，我就去。看到那个报纸上面有教说，就是如果说你家人有会打呼的话，那你就是早晚呢要按摩一个穴道，就是像这个的话是在膝盖下面一点点。对，就是阴陵泉这个地方，还有就是小腿的中间，也就是这边这个位置，小腿的中间。丰穴。对，你就是早晚按，然后如果说因为像我的话，我会帮我阿嬷按，就是在腰的部分，腰的部分这边，你就是我都会找我妈按这样子，按了几个礼拜，但后来。对，但是后来我就是按又忘记要帮他按，所以就我也不知道到底有没有效，但是中医师说的，所以我觉得大家可以试试看。对，像我觉得就是年纪大，像我爸妈他们老人家嘛，就是真的打呼也是中间好像就会终止那种。那我有时候都会被他们吓到，说他们到底醒不醒得来。所以为了这件事情，我就会去上网去找很多那个止鼾的方法。那我自己有找到一个这个止鼾枕。然后我也是给我妈睡，我爸妈去睡。你知道，我爸妈睡完之后，我每天下去就是我要去倒茶，要睡觉之前倒茶，我就听他们声音，真的变得很小声了，因为它是主要是这样，它侧边是可以支撑你的脖子，然后它这边比较凹，你头是有点仰的，所以你的呼吸道就会顺畅的。所以我妈他们呼吸就顺畅，呼声就变比较小，但是反而荼毒了我儿子，因为有时候家人你知道吗？我儿子会跟我爸妈一起睡，然后呢有一次我儿子一大早他就起来，我说怎么啦？你今天没有睡好？他说对啊，因为我妈妈就说我阿婆没有口训，他睡不着。他习惯的节奏。对，因为他假日的时候，你知道都会跟我爸妈睡，然后我爸妈就口训这样，对他来讲他喜欢是一个助眠的方法。可是反而我爸妈声音变小，他变成他睡不着，没有一个噪音。对，因为他们换了这个枕头，就是变得呼声比较小。但我儿子已经不习惯那个频率，他习惯那种很大声那边吵，他才睡得着。这个有时候要就诊。呼吸道中止其实蛮危险，很危险，那会有些老人家那会走掉的。对，对，但因为想要打呼的话，因为有时候你可能在不论任何季节，你会在房间睡觉的时候会开空调嘛。那如果说你开空调的话，空气里面湿度太低的话，其实你会发现鼻子就会很容易干。那很容易干的话，有时候你这个鼻呼吸道就会不畅通，有可能造成打呼的状况。所以像我在睡觉的时候，我就会在我的床头旁边放一碗水。就一个盆子放一个水一杯就对了，因为有些人可能会用加湿器，然后我又不太喜欢用加湿器，因为我觉得加湿器喷出来的水啊，有时候水量好像又太多了。那其实你放一杯水的话，其实它的对空气的湿度是比较好的。那我刚刚讲到呼吸道，你会发现你的鼻中梁这个地方，如果说你把你的手往上提，你会发现你呼吸就变得更顺畅，有没有？从中间这个地方往上提，这样提上来，有没有发现？好像有对，整个就会变得更顺畅。你放下来。就有点累，有没有正中间这个地方？有，因为这边你这个鼻膜这个地方就会打开嘛，就是这个地方往上提。对，那因为你不可能睡觉去扶着它嘛，所以呢，其实现在市面上有在卖像这个叫做挺鼻器。不过它最主要是用在鼻头肉这一块，可能你要。有些人他说夹久，鼻头好像变得比较坚挺，有没有？那其实我觉得这个好像芭蕾用的也会不行啊，水上芭蕾是鼻子这一个是塞住的，塞住的。对，那我觉得这个还蛮方便。是我后来我试过几次，你反而把它夹在我刚刚说你放的这个位置，你把它夹着之后往上轻轻一拉，反而让你的鼻子这边比较容易畅通，就比较不会打呼。对，因为你呼吸道变得呼吸的很正常。你旁边有睡有打呼的人吗？对，有吗？你说什么？我旁边没有，旁边就我一个人啦。
这个只是呢，因为以前可能大家去出差一个干嘛，人家会想说，哎，你是不是有时候也会打呼？对，那后来我就试了这个方法，觉得效果还蛮好的。那除了这个之外，其实我们刚刚不是有很多人都有介绍一些精油或香氛类的，其实我觉得有一个精油还蛮好的，就是薄荷。因为薄荷它可以让你的呼吸道顺畅，所以你也可是薄荷不会提神吗？没有，它会让你呼吸道比较顺畅，所以你不要用太多。OK 就没有，我们现在是针对打呼这一块，那跟提神就不太一样。就是可能你已经鼻塞了，你想要缓解这个状态去睡觉嘛，所以你就稍微这样闻一下，你会发现你整个鼻子是比较容易通了，就变得比较好。我先薄荷，先那个鼻子通了之后，赶快再用薰衣草，然后再把自己催眠。对，不同的情况你可以调配不同的状况来用。哦，你今天教了很多招数，要帮助这个有失眠状况的人多分担一些。这很重要。希望今天的方法对大家都有帮助。谢谢4位来宾，谢谢。